杜小西，你太不像话了。罗明明，这都是心里话。你们开口厂长儿子，闭口干部子弟，我又不什么高干子弟，那个几百人小厂的低干子弟，有什么了不起啊？都要钱捞我，连我老子也要钱捞我。这是厂长对你的严格要求。哼！哎呀，你不要混了，快回去准备吧。有什么可准备的？又不是没考过试。老实跟你说，1年级开始就考试了，每学期考一次，有什么了不起？考得不及格照样升级。我真为你感到羞耻。什么羞耻？看得过看，看不过眼睛闭下别看。羞耻，脑自己想一想，插队落户的时候，阿明对你多好，是吧？大家已经敲定了你现在当厂长秘书了，他还是个工人，你就跟他吹了，什么东西呀？你才羞耻！陈世美，80年代女的陈世美，你不要忘了，你是厂长的儿子。可怜哦，他只能在厂里凶。在家里不敢凶，我是他儿子，他是我奶奶儿子，大家级别一样的。好啊，在家里面又养鸟又养蟋蟀，还跑到我办公室里来逗蟋蟀。你看我不揍死你！你看我不揍你！爸爸，你在家里打是老子打儿子，在厂里打是厂长打工人，这性质两样的。我告诉你啊，明天文化技术考试不及格，我给你算总账。中国的4大发明是什么？是什么啊？是什么？问你呢。大鸣大放。那还有2大发明呢？是不是大字报大辩论呢？对，大字报大辩论。滚了你！旧中国的4大家族是谁？是不是王张江瑶啊？王张江瑶4人帮，你别瞎搞啊！我都知道。报告。回答。喝点冷饮水，嘴干的要命。去吧，喝冷饮水是假，弄僵了。僵什么？蒋宋孔陈。给蒙上了啊！陆小西，你把蒋宋孔陈的名字具体的说出来。蒋介石。宋待会儿说好吗？好。孔老二。那宋呢？宋江。那么还有陈呢？陈世美。神经病！你给我滚！回答的对吧？对个鬼！那我还有一道。谈谈你对孙中山的认识。我不认识他。什么不认识？孙中山死的时候我还没生出来呢。无知！你对中国历史一点都不懂，连小学4年级的水平都不到，你怎么去为4化服务啊？这次考不出，那就补考，不及格那就调离原岗位，重新安排工作。你给我滚！